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网络天空小教室呢，要来教大家如何简单的连接 USB 的麦克风到我们的网红的声卡。那这个非常简单哦，只要呢我们准备好我们的麦克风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这个基本的这条线嘛，我们只要把它插上去了之后，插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另外一边呢就是 USB 的头嘛 ，USB 的头呢我们把它插好，这个的话在后面了。那这边呢，就是 USB 的头，我们把它插在电脑上。记得一定要插在电脑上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如果只是插行动电源或是一般的供电的话是没有办法运作的，所以一定要接到电脑的 USB 口上。那我们这样子呢，麦克风的开启就已经完成了。只要看到这边有一个红灯有亮，就代表说已经 OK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准备另外一条音源线，就是长这样的音源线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插在这个是这里有一个耳机的符号。那我们插上去了之后呢，非常简单，我们另外一头就把它连接到任何一台声卡都可以，不管是收巴啊，或者是一般的声卡，或者是这种比较复杂、多彩多姿、多功能的声卡都一样。我们就是连接到这个麦克风的位置，只要插上去，那这样子一整组的连接就完成了。那大家可以听听看哦。OK， 那现在大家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已经收录到我们麦克风里面的声音，很明显就是声音变得比较有质感了哦。那这个的话，现在呢，我们声音听起来比较大声一点。其实我们这一台很方便，就是它可以自己调声音的大小。那你看现在就可以变得比较小声一点，比较不会那么的太大声，会比较舒服一点点。好，可以透过这样子，真的变成一个女生了，或者是变成一个男生。那这个的话，就是唱歌的模式，它的就是一个回音的模式哦。那就代表说呢，我们的连接已经成功了。那这个 AM310呢，其实他们的连接的方式也是一样的哦。那如果是别的牌子的USB 的麦克风的话，可能就需要大家自己去做参考，自己做测试这样子。那如果是铁三角的话，就会需要用到这个 R3 做连接哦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连接完成。那如果是其他牌子的，那因为我们目前呢只有测试到这2支3支，其他的话可能需要大家自己去做测试，自己去做参考。那如果测试成功的话呢，就是恭喜大家，不用再去多花一笔钱买任何的设备去帮他们做连接，你原本手上拥有的这一支 USB 麦克风呢，就可以做多功能喽。那我们今天的小教室教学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大家。那它的接法，我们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好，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的铁三角的 USB 麦克风。好，那这边当然是要给电。那这个电本来我们是接电脑，那你可以接行动电源或者是接手机的充电座都可以，让它亮蓝灯就可以了啊，让这个它有供电就可以了哈。那我们就把这个线头呢，两边都是3.5的线接在这个USB 麦克风的耳机口接上去。然后呢，另外一端呢，我们就接在哪边？接在这一个粉红色的麦克风孔接上去，就这样。从这边呢，相当于说我们从什么 USB 麦克风的耳机输出声音到怎么样？到这个麦克的录音小精灵里面。然后呢，再拿另外一条线，从这个后面最左边有个 make out 这个孔，这3个孔不要接在最左边。好，那这是电源线了哈，这一台也要电源线，它也可以 USB 给电。然后这个孔呢，再接到我们的声卡的怎样话筒孔里面，这样子不管你是像是网红6号啦、深蓝啦一样，深蓝也可以接。